寻求历史答案，走进直播历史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在清朝历史上，除了慈禧太后的生母无度，还有一个职位是大家所关心的，那就是御前太监。在辛酉政变以后，安德海成为两宫皇太后和恭亲王奕欣之间的秘密联系人，因为其伺候慈禧太后达到了形影不离的地步，所以成为慈禧身边的大红人，并被封为太监总管。金宝桢1853年就考中了进士，后安排到了山东当巡抚，在朝廷的官场中待了16年以后，做了一件大快人心的事情，那就是除掉了慈禧身边的大红人安德海。想想安德海在得到慈禧的靠山后，在后宫中经常胡作非为，仗势欺人，引得不少人的怨言，那要扳倒安德海并不是一件顺利的事，这需要多方人员齐力才办得到。于是在丁宝桢行动之前便得到三个人的支持。第一个，慈安太后。在辛酉政变以后，本是慈安、慈禧两宫太后共同垂帘听政，但由于性格、见识等原因，让实权掌握到了慈禧的手中。但有的重大问题上，慈禧是需要向慈安太后请示的，并不能自己做主。当慈安看到安德海成为慈禧的红人后，只是看在眼里，并没有直接发作。第二，同治皇帝。同治皇帝的一些言行，太监是看到眼里的，所以安德海为了讨好慈禧，经常将同治皇帝的行迹告诉慈禧，经常让同治皇帝下不了台。第三，恭亲王奕欣。他是咸丰皇帝的同父异母的弟弟，在朝廷中也是威望极高，但是安德海因为仗着是慈禧的红人，并不把恭亲王奕欣放在眼里，这让恭亲王奕欣也有除掉他的意思。1869年8月7日，丁宝桢亲自将安德海处决于山东济南。慈禧太后闻讯后，安德海已经被处死。聪明的慈禧太后早已预料到此结果，但没有想到这么快，而且这是好多人共同的运作，也就没有说什么。后来丁宝桢还被称为了四川总督。